老师，为什么你说五十肩可以用松腰、松腰弓，还有上举翻掌？其实现在这个五十肩要改名字，应该叫四十肩、三十肩。以前是五十岁才会有这些症状出来，可是我的学生我发现三四十岁一样的，所有的这个肩肘的这些粘连，当然我觉得跟我们打电脑、滑手机是有关系的，还有就是，现代人吃得太好，营养太丰盛，所以我们身体的循环其实是比较慢的。那五十肩这个动作，其实松腰弓是很棒的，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拍打。一个手拍打上半身的我们这个肩膀的地方，但是最重要的是光这样拍打没有效果，一定要另外一只手相对应拍打后面的命门，就后腰的部分，这样子的拍打，然后反复的这个来回的转动，效果才是非常好。因为其实光拍打一个肩膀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按摩的拍打，它不叫做气功，一定要气能够沿脊椎沿着任督两脉走才叫做气功。所以当我一只手拍打上半身的肩膀，另外一只手去拍打后面的后腰，这个气就会在脊椎走，非常特别。